好，今天把一首《一人饮酒醉》期末复习版送给大家，希望大家能够喜欢。人，我饮酒醉，四五本书我一起背，两眼是独相随，那题会做的全是 gay， 选择我全不会，大题都没蒙对，我一往情深，心甘情愿背书背得我心好累，高数我累两行，英语我愁断肠，我情狂高傲，成绩单上就想把名扬，我集中精力干数学，背诵了一堆的绕口诀，微积分我不能学，那想要及格往死学，最后死磕专业课，没画重点太难过，重点难点各个击破，遇到原题我不能错，名词解释我心发愁，简答看得我发愁，案例分析我都不熟，是能够及格三可由，期末复习太无聊，没事别把手机瞧，说到做到不动摇，我为了过年也得熬。然后期末复习版《一人酒醉》送给大家，如果大家喜欢的话，帮我转发、评论、加弹幕，谢谢大家。